L 四脏虚损的身体信号，脾虚、肺虚、肾虚、肝虚。在中医看来，一个人的身体状况从来不是凭空出现，所有症状背后都有它所属的脏腑逻辑。古人说，脾虚则泄，肺虚则咳，肾虚则腰痛，肝虚则火旺。这一句话道尽了人体四大根基的运转秘密。今天我们用10分钟把这句话讲得清清楚楚。1. 脾虚则泄，肠胃的疲惫会从大便告诉你，在中医里，脾主运化，是气血生化之源。简单理解，你的脾就像一个把食物转化成能量的厨房。当厨房火候不足，厨师无力时，最先崩溃的就是消化系统。脾虚的信号：大便溏薄，容易腹泻，吃一点就胀，容易没胃口，面色发黄，倦怠乏力，瘦不下来，吃不胖，都可能是脾不运化，大便偏软。其实是在说，我把食物处理不好了。为什么现代人脾虚多？因为3个字：吃太快，想太多，睡太晚。脾喜柔缓，忌压力。所有焦虑，所有过度思虑都会伤脾。调脾的关键不是吃保健品，而是饭要温，心要稳，不吃太凉，不吃太杂。3分为吃，7分为养脾气。脾一好，人有力，气血足。2. 肺虚则咳，呼吸的力量来自肺气的充盈。中医说，肺为气之主，肺强则呼吸深，声音亮；肺弱则咳、喘、易感冒。肺虚的典型表现：久咳不断，一运动就气短，容易感冒、鼻塞，声音低弱，懒得说话。皮肤干，毛孔紧，津液不足。很多人咳嗽不是因为感染，而是因为肺气不足，抵抗力下降。为什么肺容易虚？因为它最怕这2个东西。1. 寒凉，冷饮直接伤肺气。2. 悲伤，中医说悲则气消。当一个人长期压抑、流泪、心情低落，肺气会被抽空。如何养肺？每天深呼吸10分钟，不喝冰水，常吃白色的食物，梨、银耳、百合，少生气，多笑，笑能补肺气。肺是第一个接触外界的器官，肺气强就是身体的外护墙。3. 肾虚则腰痛，根基一弱，全身都会跟着垮。肾是生命之根，主骨，生水，藏精。肾的状态决定你的能量、耐力、恢复力、脑化速度。肾虚的信号非常典型：腰膝酸软，腿无力，夜尿频多，精力不足，早上起不来，掉发，牙齿松，记忆力下降，注意力差，情绪容易低落，发冷。肾虚只有年纪大才会有。现在年轻人肾虚非常普遍，来源于3件事： 1. 长期熬夜最伤肾阴； 2. 压力过大最耗肾气； 3. 久坐不动，腰得不到滋养。如何补肾？中医讲，补肾先护肾，早点睡，少生气，动一点腰腿，不过度防劳。黑色食物养肾，黑豆、黑芝麻伤肾，肾强则整个人的气场都会拔高。4. 肝虚则火旺，情绪累积久了就会烧成虚火。肝主疏泄，主情绪，主血。当肝气不足、肝血不足时，会出现一种非常典型的状态：外火很旺，内在却很虚，肝虚火旺的表现。眼干，视力模糊，情绪急躁，容易发火，口干口苦，失眠多梦，常醒，头痛，偏头痛，月经不调，暗疮，胁肋胀痛，这是典型的虚火。不是因为你火气大，是因为肝没有力量疏泄情绪。为什么肝这么容易虚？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压情绪，人委屈不敢说话。中医说怒伤肝，你忍的每一次其实都在耗你的肝血。如何养肝？其实很简单，不熬夜，有情绪就走一走，多用眼就多休息，吃绿色食物，菠菜、芹菜、枸杞，学会表达而不是憋着。肝一舒服，人就自由。结尾，人体的4大根基其实就在一句话里：
脾虚则你没有源头能量，肺虚则你没有防护屏障，肾虚则你没有根基与耐力，肝虚则你没有疏导和弹性。调脏腑不是补，而是顺，顺应你的身体，顺应你的作息，顺应你的情绪。当四脏和谐，整个人的精神、容貌、能量、心情都会改变。